彭海秋莱州诸生彭浩古，读书别业，离家颇远，中秋未归，岑寂无偶，念村中无可共语。韦秋生是一名士，而素有隐恶，彭常比之，月季上备役无聊，不得已折简邀秋隐次，有波卓者，斋同出应门，则一书生江夜主人彭离度素客人相依还坐，便寻足居。客曰：“小生广陵人，与君同姓，字海秋，执此良业，屡抵备苦，闻君高雅，遂乃不借而见。是其人不衣洁整，谈笑风流。”彭大喜曰：“是我宗人，今夕何夕，构此家客，即命着款若素好，察其意，似甚比丘。”丘阳与攀谈，折傲不为礼，彭代为之惭，因挠乱其词，请先以礼歌诱引，乃仰天在壳，歌扶风豪士之曲，相与欢笑。客曰：“仆不能运，莫报阳春，请代者可乎？”彭言：“如教。”客问：“来城有名妓无也？”彭曰：“无。”客莫良久，谓斋童曰：“是患一人，在门外，可导入之。”童出，果见一女子逡巡户外，引之入。年二八以来，宛然若仙。彭惊觉，夜坐，衣柳黄佩，相异似坐。客便慰问：“千里坡，凡跋涉也。”女含笑微微，彭亦之，便至言结。客曰：“贵乡苦无佳人，是于西湖州中唤得来。”谓女曰：“是州中所唱薄幸郎曲，大家请再反之。”女歌云：“薄幸郎，牵马喜春沼，人声远，马声杳，江天高，山月小，掉头去不归，亭中空白小，不愿别离多，但愁欢会少，年何处，勿作随风絮，便是不封侯，莫向林琼去。”客于袜中出玉笛，随声便串曲中笛止。彭惊叹不已，曰：“西湖至此，何止千里，多皆招来，得非仙乎？”客曰：“仙何敢言，但是万里游亭户耳。今夕西湖风月，游胜囊时，不可不一观也。能从有否？”彭留心以掺其意，诺曰：“姓甚？”客问：“周乎？”其乎？彭思周作为意，答言：“愿周。”客曰：“此处乎周较远，天河中当有渡者。”乃以手向空中招曰：“传来，我等要西湖去，不令驾也。”无何，彩船一只，自空飘落，烟云绕之，众聚灯，见一人持短照，照莫密排修灵，行泪羽扇，一摇羽，庆风习习，舟舰上入云霄，望南游行，其始如箭，余客舟落水中，但闻弦管嗷嘈，鸣声黄郭，出舟一望，月映烟波，游船成市，榜人罢照，任其自流，细视，真西湖也。客于舱后，取一摇佳酿，欢然对酌，少见，一楼船渐近，相傍而行，隔窗已窥，中有三两人，为其喧笑。客非一公向女曰：“引此送君行。”女引肩，彭依恋徘徊，唯恐其去，促之以足。女携钵送畔，彭亦动，请要后妻。女曰：“如相见哀，但问娟娘名字，无不知者。”客即以彭灵金授女曰：“我为若待定三年之约，
即起，托女子于掌中，曰：“现乎，现乎！”乃搬灵疮捉女人，疮目如盘，女伏身蛇游而进，殊不觉爱。俄闻灵周曰：“娟娘醒矣。”周即荡去，遥见周已救薄，周中人纷纷病去，游心顿消，遂与客言，欲意登崖，略同跳渚，才作商榷，周已自陇，因而离周降步，绝有鲤鱼。客后至，牵一马来，令棚捉之，即复去，曰：“待在甲两齐来。”久之不至，行人一息，仰视斜月西转，天色向暑，秋意不知何往，捉马盈盈，进退无主。振佩至亳州所，则人传巨师，念腰驼空溃，背翼幽黄。天大明，见马上有小错囊，探之，得白金三四两，买时凝带，不觉向午，既不如暂访娟娘，可以徐查秋号，比寻娟娘名字，并无知者，兴转萧索。次日随行，马条梁，幸不牵列，半月始归，方三人之乘舟而上也。斋同归白，主人已先去，举家哀啼，为其不返，蓬归，系马而入。家人惊喜急问，蓬始具白其意，因念独还相景，恐秋家闻而至节，借家人勿拨，语次道马所由来，众以先人所疑，便悉意就宴事。及至，则马顿渺，但有秋声，以草将直，立鞭，骇疾，呼蓬出世，见秋垂手站下，面色灰死，问之不言，两眸起闭而已。蓬大不忍，解服榻上，若丧魂魄，灌以汤沱，稍稍能咽，中夜少苏，急欲登侧，拂夜而往，下马奋数枚，又少饮啜，使能言。蓬就榻言问之，秋云：“下船后，彼饮我闲语，至空处，欢拍向岭，遂迷闷颠簸，伏定少客，自顾以马，心意醒悟，但不能言耳。事大如此，诚不可以告妻子，岂勿谢也？”蓬诺之，命仆马驰送归。蓬自是不能忘情于娟娘。又三年，以子帐叛扬州，因王省事，周有梁公子，与蓬通家，开筵邀饮，即席有歌姬数倍，俱来其业。公子问娟娘，家人白已病，公子怒曰：“婢子身价自高，可将所子系之来。”蓬闻娟娘名，今问其谁，公子云：“此昌女，广陵第一人，原有威名，遂拒而无礼。”蓬疑名字偶同，然突突自急，急欲一见之，无何。娟娘至，公子盛气排数，蓬帝是真中秋所见者也。谓公子曰：“是与仆有旧，幸垂袁术。”娟娘向蓬审顾，肆意错愕。公子谓黄身问，即命行商。蓬问：“伯姓郎，屈游记之否？”娟娘更骇，目注遗时，始度旧曲，听其声，宛似当年中秋时酒阑。公子命侍客寝，蓬捉手曰：“三年之约，今始见耶？”娟娘曰：“昔日从人犯西湖，饮不数之，忽若醉，朦胧间，被一人携去至一村中，一同饮妾入，席中三客，均其一焉。后乘船至西湖，送妾自窗临归，把手殷殷，眉锁凝念，未是幻梦，而临近晚在，今由时习藏之。”蓬告已故，
相共叹诈，娟娘纵体入怀，哽咽而言曰：先人已作良媒，君物以风尘可弃。遂设念此。苦海人彭曰：周中之曰，未尝一日去心。清唐有意，则卸囊获马，所不惜耳。结旦，告公子，又称带于别驾，千金销其疾，携之以归。偶至别业，犹能识当年尹处云。亦使事曰：马而人，必其为人而马者也，使为马，正恨其不为人耳。师相贺鹏，悉受鞭策，何可谓非神人之人爱乎？即定三年曰：亦渡苦海也，双引号